台阳幼稚电视和台南关怀中心合作来募款活动已经真侪档了。大概举办关怀活动，拢会引起乡亲热烈回响。民众小玉挽袖捐热血，台阳幼稚电视嘛本着回馈社会企业责任，提供全年礼券，做这是关怀礼物，希望能尽一份心力，号召更加热心的民众。这回来共襄盛举，就是因为就是义男年轻义男捐血是好事啊，也对身体健康蛮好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捐血，这样就是希望年轻人多捐血，之后多运动多捐血这样。台南关怀中心长期以来拢是提供分家南地区医疗医疗的安全废品，嘛因为有真侪热心的机关和关怀人，互咱无便宜费口袂欠，就多捐血多救人。透过这个募款活动。唔，那是当帮助到需要的人，民众买当了解公司的政策，透过举办公益回馈活动，会当让员工更加清楚了解回馈重要，再由亲身投入服务，更加能体会到公益的社会责任。台阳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